刘德华的父亲刘礼老先生于上个月20号病逝，享年97岁。今日家人为他在北角香港殡仪馆设灵。华仔于中午12点几乘坐黑色保姆车抵达殡仪馆。情同母子的叶德娴、邱礼涛、杜琪峰、谷德超、华哥、华哥，边个位？杨秀成，亦有吴小圈中人送上花牌，郭富城、小美、洪金宝、任贤齐、李克勤、卢淑仪、苏永康、容祖儿、王兴平。风。